好的，各位伙伴，大家好。今天要为大家介绍的是一款新来的声卡，叫做 HF5000 Pro 声卡。那就像各位所在眼前所看到的一样，它不只能有很精细的操控面板，而且呢，它还有很多各式各样的声音音效，可以在你在唱歌的时候使用。那待会呢，在过程中会一一的为大家进行演示。好的。好，那待会为大家带来一首入戏太深，在过程中会为大家演示我们的一些特别音效。那当然，最基础就是大家现在已经听到我的声音有点像回音一样，这是最基本的混响音效。OK， 那它是可以自由去调控那个大小的，就像现在这样子，我可以调到大，也可以调到小。好，你可以选择你要的大小。一首。One, two, three, go。你的笑总是装作很天真，说我们永远都不会离分，空气中弥漫浪漫的气氛，随着心跳在升温。粉红色长发迷人的嘴唇，浅蓝色眼影迷离的眼神，现实的你和他路边拥吻，看街道上的落英缤纷，是我入戏太深，就只剩一个人，人比傻傻的等，换不回那温存，怪我入戏太深，已变心的灵魂。这首歌越唱越觉得残忍，是我入戏太深，结局却一个人，人比傻傻的等，换不回那温存，怪我入戏太深，已变心的灵魂，谁能懂那些誓言多伤人？好的，刚才过程中为大家展示了我们的混响，还有呢我们的电音，还有呢我们的娃娃音跟我们的老人音。那这边要再特别提醒大家哦，在我们使用我们的麦克风的时候，这款尤其是这款 UP 系列的麦克风，记得呢要把我们的数字朝向我们自己，因为这款麦克风呢它是心形收音的，那所以呢在正面的时候的音量会是最大最完整的，如果你用背面去收的话，就会有一个不好的收音效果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